Hello， 大家好，好久不见了，欢迎收看这一期两颗皮蛋。那先跟大家说声抱歉，3月份因为我们工作室搬家和深圳疫情的影响，我们都没有更新视频。不过在这段时间，我们策划了很多的选题，大家别急，咱们一点点来。那接着上期，这期视频的主角还是 SE3，只不过上期那个是假的，这次是真的。我相信这个产品在发布后，大家都在关心的问题是，就这手机谁买啊？真的，谁在买 SE 啊？你自己，因为这个产品大家简直是太熟悉了，各大媒体的首发评测，相信你们也都看了一些，所以我个人的体验部分呢少说一些，多来分析苹果这一波操作背后的逻辑，也来分享一下我使用过程中的一个重大发现，真的，请大家一定要看完。那第一个部分我还是要回应一下之前视频里 SE 完全预测错误的问题，我看完发布会呢，总结了一些原因。其实是有一个不知道，一个没想到，导致我预测出现了一些偏差，我确实要负责。那接下来我来好好检讨一下。那第一个不知道呢是 A15 的成本。我们都知道 5G 的 A15 成本会上升，但仍然缺少定量的数据。如果上升的成本超过临界值，导致 SE3 的售价跟 iPhone 11差不多，那价格一样让我选，我一定选 iPhone 11。所以还不如提高定位，再升级一下硬件规格，提高售价，同时保留 SE2。让 SE3 的售价呢介于11和12之间，而且我没想到的是，苹果砍掉了一个影响成本的关键硬件，那就是 5G 毫米波。我原本以为苹果只要做 5G， 没有道理不做毫米波，毕竟这是美国主推的 5G 标准。结果经过群友提醒，我才发现 iPad mini 6的蜂窝版本就不支持毫米波，但 12.9 的 iPad Pro 支持。也就是说，对于苹果来说，毫米波未必需要标配。然后我又查了一下新闻，我操，我人傻了。我儿子的毫米波基站在去年只贡献了总流量的 0.5%， 成本都收不回来。手机厂支持毫米波，那他真有鬼了。那考虑到不景气的经济环境和不断上涨的元器件成本，延续可存库芯的原则，可能对于 SE 这条产品线来说是正确的。但是站在我的角度，我还是觉得 SE3 太过于稳妥了。就这手机你直接上架官网不就得了吗？发布会前小道消息疯传，我还被自己的预测自嗨到了，结果就给我个这么个玩意儿。所以我一气之下买了台当备用机。我就想弄清楚一件事，到底什么样的用户会买 SE3？ 但当我拿到手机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我才意识到还有一个埋藏在这些表象之下，导致我预测错误的更重要的原因。那看完这期视频，相信你就会明白是什么。那刚开始上手，我最大的感受其实是 4.7 寸真的没小到不可用的地步。那横向 UI 的布局跟大屏是完全一致的，只有纵向的信息流会少那么几行信息。而且这种等比缩放在小屏上，反而有一点紧凑和精致的感觉。当然，必须要承认的是SE 是难以作为内容消费的主力机型的。视频的画面非常袖珍，尤其是在竖屏播放时。打游戏呢，频繁操作也很容易误触和遮挡画面。不过在舍弃了这些娱乐性的同时，你获得的是轻松的掌握感。老实说，我用惯了13 Pro Max 之后，拿起 SE3 真的有一种如释重负的感觉。如果可以的话，我真的更愿意用 SE3 回消息。这个屏幕就一个词儿，够用。那事实上，这种够用充斥了我使用新 SE 的整个过程当中。屏幕大小够用，相机也够用，续航也够用。那相机我就不多说了，我简单来说一下我续航的体验。那在升级了最新的 15.4.1 之后呢， SE3 的续航重新回到了正常水平。在我作为备用机只聊微信、刷微博这样轻度的使用环境下，用2天一点问题都没有。那大致换算下来，不怎么打游戏、刷抖音，中度使用应该能坚持1天。这时候我估计很多人就要说，我买手机可是要占未来的，现在只是够用而已，那我买 SE 图啥呢？3000多我整个 K50 2K 屏加天玑1800，3000多我弄个 K50 2K 屏加天玑8100，它不香吗 ？OK， 那我问你，保证 iOS 6个大版本的升级够不够你占未来？一个人买 iPhone 12和13，我相信可能有很多理由，但是买 SE， 我估计只有一个理由，那就是 iOS。我相信有很大一部分用户在买 SE 这个产品的时候，就是冲着体验 iOS 去的。A15 保证了极强的性能和长久的软件维护周期，老模具也让它的价格十分有竞争力。可以说 iOS 加块屏就是 SE 最好的定位。而且如果你仔细想一想， iOS 加块屏构成了除电脑、耳机音响之外几乎所有苹果产品的核心竞争力。iOS 是苹果构建体验、服务和互联互通的基础，是用户端的入口。可以说，苹果所做的一切都是围绕着 iOS 展开的。而 SE 这个产品就是打开 iOS 大门成本最低的选择之一。如果一个消费者瞄准的是这一点，历代的 SE 其实都没有竞品。
那我猜可能也有人说，你这不是废话吗？哪家的护城河不是 OS 构建起来的？我首先不怀疑大家都是有这个愿景的，但你再仔细想一想每家 OS 的体验和对待旧机型升级的态度，你还会这么肯定吗？起码有些品牌 OS 不是它最重要的竞争力。那在我心里，真正能把 OS 当做自己的护城河来经营的，除了苹果之外，应该不超过2家。关于 iOS 如何构建护城河这件事儿，我今天先讲其中一小点，大家放心，这会作为这个频道今后最重要的一个课题。我希望以一个曾经从业者的视角来给大家讲一讲 iOS 的护城河是如何一步一步构建起来的，对我们消费者决策构筑师有什么帮助，国内的品牌又能从中间学到什么，这是我们非常想做而且感兴趣的话题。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别忘了弹幕里面扣个1，并且点一下关注，放心，保证填坑。那讲到 SE3 的 iOS 体验呢，心情就比较复杂了。我先说好的方面，苹果不管卖多少钱的产品，系统都是完整版。别小看这句话，前面我说了，苹果是真的指望 iOS 来给自己赚钱的，所以保证该有的功能都有，这是个基础。但是能做到这一点啊，靠的是深厚的垂直整合能力。我特意用 AirDrop 传过来一个杜比世界的视频，即使在这个小小的 LCD 屏上，依然支持 Local HDR 完整的显示 HDR 视频的亮度。B 站视频的双杜比也都能正常的开启。要知道，又是 LCD 屏，相机也不能拍杜比世界，它这个功能不做，可以说对用户没有任何影响。而它之所以给你，也不是因为人性化或者诚意之类的，只能说苹果在一开始设计这个功能的时候，就已经想好了怎么兼容所有机型。不知道什么是 Local HDR 的呢？可以看看这期视频，我这里就不赘述了。那接下来说说不好的，我看了好几个 SE3 的评测，有一件事好像谁也没说。如果你习惯了现在全面屏的安卓和 iOS， 以 Home 键为基础的 iOS 交互，一开始会让你感觉到十分的不适应和不习惯。同样是 iOS， 两者的体验有着明显的差异。接下来我就来好好聊聊这件事儿。如果说 SE3 的 iOS 是从 iOS 7时代演化过来的，以传统的 iPhone Home 键为交互中心的 iOS Classic， 或者叫经典 iOS，那么全面屏的 iOS 就是以经典 iOS 为基础，利用更大的屏幕面积，对原本的抽象交互逻辑进行一些解构和重新布局，使之更符合直觉的 iOS Modern， 或者说叫现代 iOS。这么说大家能不能理解呢？这样我举一个例子，这是 SE3， 我打开了一个应用，应用图标一点点展开铺满到屏幕，这个动画在暗示我们，这个应用是浮在桌面上面的。那我能不能按照动画的路径在原路给它推回去呢？在经典 iOS 上这是不行的。一旦你这么操作之后呢，就打开了控制中心。正确的操作是手指离开屏幕，按下 Home 键，系统才会返回桌面。结果在屏幕上发生，但是操作在屏幕之外，所以点击 Home 键是对返回桌面的一种抽象。在 iPhone 诞生那个年代，大多数对数码产品的操作都是抽象的，敲击键盘，屏幕上出现文字，这才是更主流、更被接受的交互方式。尽管 iPhone 跟同时代的产品已经有了相当大的进步，但像返回桌面和熄屏这种全局且高频的操作，苹果仍然保留了机械式的按键，这样可以给用户更加直接、更熟悉的感觉。那这里我再多说一句，好的产品体验一定是让你既熟悉又陌生的。新瓶装新酒，虽然一切都是新的，但是没有使用经验，用户不知道如何对一个全新的事物进行归类和使用。旧瓶装新酒，既有新的体验，也继承了旧的使用习惯和稳固的用户需求，产品的价值才是最大化的。说起来啊，这2年给我留下印象比较深刻的旧瓶装新酒的产品，其实是 AirPods。那剪掉线的 EarPods 其实是对它最好的定位。你仔细想一想这句话。那听完我的描述，朋友们也可以弹幕发一下，第一个从脑海里面浮现出来的产品是什么？那往后发展，从 iPhone 4到 iPhone 7这个阶段 ，Home 键承载的功能也越来越多，多任务切换、Siri、指纹识别、单手模式、Apple Pay， 交互也越来越复杂，上手成本在一点点变高。再加上即将要到来的全面屏时代呢 ，Home 键将不复存在，它所承载的这些功能必须找到新的交互方式。当然，答案我们都知道了。现代 iOS 首先把 Home 键结构成了系统导航和生物健全2个基本功能，一方面在软件上寻找新的手势交互方案，并且把不属于导航的功能入口赋予到电源键上；另外一方面抛弃掉指纹识别，重新寻找另外一种更简单的生物识别方式。最后前者进化出了全新的全屏手势，让用户进行导航操作时更加直观和自然，手指完全不用离开屏幕，也就不再需要定位 Home 键。多任务管理从双击 Home 键变成了上滑悬停，
Apple Pay 从只能息屏启动到现在任意界面双击电源键启动，每一个改变都是效率的提升。当然，说到支付，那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话题，那就是 Touch ID 和 Face ID 谁更好的争议。我总能在数码区的视频弹幕中看到很多人怀念 Touch ID。这里我表达一下我的观点。Touch ID 作为接触式的生物识别方式，天然在心理上会给人一种确认和可靠的感觉。但是从体验角度来说， Face ID 优于 Touch ID 是没有争议的。尽管两者方式都有这样那样的缺陷，比如说 Touch ID 手上有脏东西或者脱皮不能识别， Face ID 角度不对或者脸上有大面积的遮挡会不识别。不过我们必须要看到， Face ID 是苹果选定的下一代技术方案，他们的软硬件还在不停的迭代。Ziller 年前的 Face ID 解析让我们看到了这些年 Face ID 模组和识别算法上的变化。前一段时间 Face ID 更新支持戴口罩解锁，也弥补了它最大的一块短板。那反观 Touch ID 呢，它的体验已经基本停留在这儿了。再说说日常的支付场景下，比如在支付宝点击付款之后， Touch ID 还需要引导你按下 Home 键做指纹识别，而 Face ID 会在你点击按钮之后直接识别，整个过程是完全无感的。别小看多这一步，旧体验的司空见惯，在你体验过更有效率的方式之后，会被完全颠覆，并且在使用时，它会一次次的提醒你，科学技术才是第一生产力。所以说，全面屏手势和 Face ID 一起构成了现代 iOS 交互的核心。其实关于 iOS 交互的进化，我也只是带大家入个门。更详细的内容，各位如果有兴趣，我推荐大家看一看 WWDC 2018年的一个视频，叫做《流畅的界面设计》。B 站上就有，还有中文字幕。那说回来啊，我好像得到了一个非常有趣的洞察。如果说 SE 这个产品的目标人群之一就是对 iOS 生态感兴趣的安卓用户，用相对低的成本把他们拉进 iOS 生态里面来看看，哪怕当一个备用机呢，后面一旦对 iOS 产生了粘性，很大可能会换到全面屏的 iPhone。而因为经典 iOS 和现代 iOS 在设计、交互和体验上的根本性的差异， SE 这个产品又能反向衬托全面屏 iPhone 的科技感和未来感。那是不是可以得出一个猜想， iPhone 的产品线总会有一个类似于现在 SE 这样的产品，维持低价、旗舰性能、经典交互方式，不管它未来叫 SE 也好，还是叫 iPhone Classic 也好，这样不仅可以不断的吸引安卓用户进来，还可以让几亿的非全面屏老用户呢平稳升级，直到 iPhone 出现下一次大道跨越，现在的全面屏成为 Classic， 这样无限循环下去。这也就是我说的隐藏在表象之下导致我预测错误的更重要的原因。我刚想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呢，真的为自己吓一跳，有点黑暗森林的感觉，极度腹黑，但是极度赚钱。并且你发现没有，这个逻辑是不可逆的。苹果用户几乎不会被安卓的中低端机吸引进安卓的生态，进而去复购安卓的高端机，只有高端机之间的相互转换。这意味着什么呢？安卓如果还是保持现在这样，那么份额就会被苹果不断的侵蚀，变成只有做得比苹果便宜才卖得出去。今天这根红线可能是5000多的 iPhone 13，那未来呢？我从业以来最大的感受就是，只有当你把影响体验的关键变量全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你才能够拿到跟苹果同台竞技的门票。这个过程你还得担心自己会不会受到长臂管辖，不然就会像这2年安卓品牌遇到的困难一样，用高通和联发科左右为难。这个过程是没有捷径的，华为踩过的雷大家可能都要走一遍，不走的人慢慢等死，走的人呢九死一生。这个道理很简单呢，那你只能走。但后面还有一句话等着你呢，前进半步是先进，前进3步成先烈。那么这里我就有一个问题要问屏幕前的大家了，如果真的到了那一天，你们喜欢的品牌出了他们自己的 K3V2， 你们会买吗？其实这一天已经近在眼前了。这里也非常欢迎各位分析师病友在弹幕或者评论区跟我们深入交流一下病情。那回到我开篇的问题，聊到这儿 SE3 的目标用户，我心里其实已经有画像了，大致呢可以归类成3个群体。第一类就是我前面提到的从安卓转化过来尝鲜的用户，这些人是苹果重点的照顾对象，苹果也会千方百计的用 iOS 黏住他们。未来他们当中会有相当一部分人会不满足于 SE 的体验，从而升级到更高端的 iPhone 机型，给苹果创造用户增量和利润。这其实说的也是曾经的我，只不过我当年的起点是一台二手的 iPhone 7。第二类用户是从老机型升级上来的用户，官网上有一个很明确的指向，在 SE3 的产品页面破天荒的用2整页的篇幅来告诉用户，相比于 6S、7、8、SE2，SE3 的性能和续航提升有多少。
那最近有消息说 iPhone 6s 将不能升级今年的 iOS 16，我有理由相信这就是真的。你看哈，我前面所说的所有的东西都只能解释我为什么猜错了，但仍然解释不了为什么要迭代 SE2。SE3 成立的事情 ，SE2 多半也成立啊。而 iPhone 6s 无缘 iOS 16应该就是答案。作为 SE 触控 ID 使徒、5G 征服者、被5G 选中的人3，这些升级对于 6s 用户来说可能是完美的旧瓶装新酒的产品。如果真的是这样，国内的品牌都应该学一学苹果是怎么拔钉子户的。那最后，我想用第3类用户作为今天视频的结尾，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当初在一加时啊，我的一位同事跟我们分享过一个洞察。他去大学做校招面试的时候，顺便去了趟图书馆。他发现有几个同学从坐下来就一直在手机上输入锁屏密码，他觉得很奇怪，就上去问为什么。一个同学说他正在备战考研，怕自己不能集中注意力，就只能不停地输错锁屏密码，强制阶段让自己不玩手机。然后他接着问，那你为什么不直接把手机放在宿舍呢？那同学说，手机放在身边会更有安全感，并且接打电话、变电扫码还是得用手机。我相信这是大学生活里面再正常不过的一件小事儿，大家可能也都见过。但我这位同事想的是，我们能不能帮助这样的用户很方便的在短时间内戒断手机，让他可以更专注的完成其他事情呢？最后他定义出来的功能就是禅定模式。禅定模式当初在内部推进时遭到了极大的反对，反对的人说我们作为一个消费电子的公司，不去让用户好好的体验产品，反而让手机变专，咱们是赚钱还是做慈善呢？最后他的一句话说服了其他人，他说每个人都有追求自己变好的权利，如果我们能够帮助用户实现它，这件事儿应该是简单和纯粹的。那我想啊 SE 这个产品可能也一样，它在满足我们基础需求的同时呢，也不停地用能力的上限在暗示我们，我就能干这么多事儿，你是不是该把我放下了？周围的世界可能比我更加精彩。我想着第3类用户就是能够深刻明白这个道理的人。SE3 总体来说就是非常一般的，但明知这样仍然愿意选择购买的，那其中一定有一群人是不太愿意把太多精力投入在手机上面的，这何尝不是一种主动戒断呢？现在的手机啊，堪称欲望的集合体，推送通知应接不暇，让人很难做到克制。但手机毕竟不是生活的全部，手机只是工具，人才是目的。坦率地说，其实我达不到这种境界，但是我羡慕每一个已经达到了和朝着这个方向努力的朋友们。祝愿我们都能够尽快的重新开始享受生活，重新看看这个世界。疫情已经让我们距离彼此太远太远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3连，希望这个视频可以让更多的人看到，这对我们会有非常大的帮助。我们下期见。